いいえ。前两天看他穿的袜都烂了，都不舍得扔，我就给他买多点。我看他不穿，搁那都叫他大了，穿穿就扔，给你爸穿。我给俺爸留几双，我给俺爸留几件。今年人家说做好了，啊，八都快回来了吧？那这算啥结束了？这是基本上结束了。不能再吃点儿。这都媳妇带俺拿走，就在吃。都退回来了。那我拿走点吧。这是发货了，加价了。跳了吃。人家退款了。咦，这可不是七十块钱的。咱俩又搁这买烟。那个上上阿姨在那儿。那以前。那个早点带学啊，这碗牛真的，你们爷俩上幼儿最好了，给我儿。我都看不见你，现在你表现的热情一点。俺妈就是那种一天冷淡的，冷没人上来跟你说。啥呀？这样说才见你时候，哎呀，感觉你可闹，到最后想说，哎呀，感觉给十岁的小孩儿啊。你看你穿这是？穿着了，我也不热，也不冷。你仿佛是我仨月之前的装扮。嗯，我穿着看呗。背回来了，锅里煮的白肉你也不客气，也不叫那牛吃。一个烂白薯，还烂白薯啊，就好吃白薯。就白薯是最好的吃。来来来，锅里还凉快吃吧。我这像不像整不进一个？我跟你说，你现在真是从我这个袄，你说你穿几天了？我穿啥衣服？你可别那老年的觉得咱老有时候都不想吃你白薯了。哇，咱还有这种小南瓜了？白薯吃压一块了。可甜，我闻着都可甜。你吃不吃白肉？吃啊、你要吃，我一会儿给你提一刀。那个拿着过来。可少，咋还真少了？那不是几个上就够了。这锅保温，效果好。真是够保温的，咱搁点吧。我都舍不得吃给你那一块。我信。你信不信？我跟你说，就冲我叫恁俩和好那天晚上叨到半夜，恁俩都在请我吃饭。成天我打电话给他说好了，我可烦死了。你铁愣着，再扔我又跑了。嗯，可甜，就有点少。嗯，你要不吃不吃？这天天吃外卖，这吃点这没有营养吗？哎呀！明天出来打扮齐整点啊！到那儿好好看见人家拿药吃就好了。今天裤子露了。中，你给我找饿呢？看，我跟你说，我买到俺妈新款的这个裤。来，姐看见一样，二猪今天穿的可行，凉鞋配袜子，这是最时尚的了，还有皮衣。扭头叫恁看见看。哎，好的，摆个姿，摆个姿，摆个姿势，试试。这样，谁站的最帅？就这样。谁这一式？嗯，二猪这一式。嗯，你不会。你摆摆这。我看一下云霄高铁声。